声音有延迟，应该有稍微会多多少少都会延迟一点点，要看当下的网络一个网络的状况。有老师问说答案的广播结果是什么？好，我们看一下投票，我的投票被关掉了，我看一下投票。刚刚问的是早餐吃了，早餐吃了没？三次没。好，我再请老师能帮我按一下广播结果，就是现在你按下去之后就会看到一个百分比的状况。如果我不广播，学生看不到百分比，那我广播了，学生就看得到百分比。像我现在如果把百分比的部分关掉，现在老师你们就只能够看到自己投了什么选项。嗯，对。那我现在如果打开，你就会看到有多少人投了什么选项。它广播的结果就是有没有办法看到大家拉大，我把它拉大一点这样。现场的老师就可以知道。然后在线上的老师也会看到。我现在如果广播结果不广播，老师您现在自己的电脑网页上就只有看到投票，你投了什么？但我如果按一下广播结果，现在所有的人就会看到广播出来的比例状况。那老师像我这个地方，像线上老师就看不到了。像如果现场的老师可以看投影出来的话，还可以知道是谁吃了，谁没有吃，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那还可以看到谁没投，谁有投，这样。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投票的功能，我想把它缩小回去。然后结束投票，大家就不能够再投下去了。现在大家就只能够看结果。请问以目前这个状况，老师对于我们的这一个直播操作有没有任何的疑问呢？他关掉了，哦，是这样啊，了解。OK， 就往下就好。老师这样子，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想要跟老师们做一个分享的部分。稍等我一下，我想要跟老师们做一个分享的部分是说，我还是开一个曾经有上过课的样子，让老师们看一下，可以吗？我看一下这边能不能开一个纸片给老师们看。因为老师目前你都只有自己操作，然后还不太知道现实的状况会长什么样，所以我开一门课给老师们看。这个考卷检讨。那现在我要操作一个部分，我也开给线上的老师们看一下。现在线上的老师就会看到我的荧幕操作。像我原本有一个旧的直播，我就可以点进去里面，那学生回去之后呢，就能够在这个直播里面看到重播的档案，所以这就是我们线上录影的功能所在，希望大家能够看重播，不然录影下来就没有意义了。所以接下来呢、老师们你可以看这个部分哦。我们如果直播设置好了之后，就会有刚刚我显示的直播在这儿这样子的一个连结。那我们现在网络稍微有一点点顿，所以我稍微等他一下。就剩1%了。OK， 跑出来。那这边是直播，线上的老师跟现场老师都可以看一下。我现在蓝色框起来的部分显然是直播已过期嘛 ，Adobe Connect 过期。它如果是一个正在直播的状况，它会显示参与 Adobe Connect， 然后变成可以点的一个连接，它就能够直接进去了。因为它现在已经结束了，它过期了之后只能看下方这里有观看影片的部分。你直播完这里就会有影片，大概5分钟左右，老师就能够去看重播了。他转档一下，那这边就会告诉你这堂课有50分钟，几点到几点的时间，然后几月几号都有显示出来。那老师这边的影片
把滑鼠移到右方，就会看到有一个按钮叫预览。那么我点一下这个预览，它就会再开启 Adobe Connect。可是这一次，它所开启的就会是一个影片档。那它就会变成一个影片档，老师们就可以看。那下面呢就可以有时间轴可以拉，各位老师你这边能够看到个时间轴，就跟我们平常看影片都一样，那我几分几秒要看就看几分几秒。那这是我自己上课的样子，我就开给老师们看一下。我现在没有开声音哦，所以老师就是线上跟现场的时候听不到，只看得到我嘴巴在动。这是平常我在上课的一个情况，我左边检到考卷，我就回应我的考卷，那他们右下角就会问问题，那边校长就会问说他们哪里有问题啊，或者是哪一个选项疑问，或是我刚刚的解释他们哪一边是听不懂的，他们右下角就会说。那我就可以随便拉这个时间轴。我看一下声音看看。网上有点累。也不是我这样的时候比较怕的。下真正的概念，然后就买这一种另外一种的那个最后一样，在想命名转挖岛设立总部，命名转挖岛设立总部，转挖岛就是两家达发达维亚自在地最早是转挖岛。对，那另外的话，你来转化到设立这个总部，这个国家是荷兰联邦的公用资金，所以是没问题的。我先找，哎，我是哪一部影片在放啊？数学的影片吗？数学。另外一个是这个，对，那个中间那个把它打叉，中间这个，刚刚你是这个，对，中间那个对打叉，我再看，80度，还在，到底在哪里？这个不对，这个。找到了 ，Sorry， 老师们，一直听到数学课，我数学最烂的。好，那第三大题，这个就是要看你懂不懂新石器时代的一个发展，同学们。今天我们也是看重点，甲的部分，好哦。那我们看题组，看一下另外一页。第三大这一题的这一个题组，甲乙丙丁分别是哪一个时期的时代文化？我们也是要找重点，同学们。首先第一个看到捏陶，后面写烧制陶器，有看到吗？捏陶烧制陶器，陶器就在新石器时代，陶器就在新石器时代。所以你看到有烧制陶器，你就写新石器。OK， 乙的部分，好，第一句就告诉你炼铁，铁就是金属器，铁就要选金属器时代。好，再往下，同学们，丙的部分，玉器也在新石器。OK， 这就是我提到考卷的部分。那如果是上课的地方，我也可以给老师们往后看一下，因为这堂课的后半段我在上课，所以就会有上课。下来，他们虽然知道自己是哪一个民族，可是要能够找回那些文化是有困难的。
那当时北部的这个领土呢，原住民就是马赛人，那跟西班牙人进行合作，因为他们能够有操控简单的船只，因为他们遥远而来的欧洲人船都很大，那在到河道里面不容易航行，就需要这种小船。那马赛人跟汉人沟通，所以能够帮忙这个当时的西班牙人跟汉人，然后进行交换这样的鹿皮呀，还有硫磺这些东西，还有。然后帮助这一个西班牙人开采黄金的部分。我们说，都能够想到各式各样的东西可能性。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上的情况。线上的老师说声音有点糊糊的，跟老师稍微说一下，因为那个你们刚刚看影片的声音是现场的喇叭放出来，再由电脑的麦克风收音，所以你们现场听到线上的声音听起来比较糊。但如果你在上课的时候，就是你自己的电脑放声音，自己的电脑收声音，就不会有这个状况。跟线上的老师稍微做这个说明。而且我们也可以直接把 MP4 共享在我们的这个视讯平台里面，也可以减少这个声音模糊的状况。但因为我们刚刚看的这个 Adobe Connect 它的一个录影档不是 MP4， 没有办法直接上传，所以采用这样子的方法来分享给老师们看。所以这就是上课的一个主要状况，老师们这样 OK 吗？好，大概是这样。学生在右下角其实是还蛮热络的。他们比想象中还要来的吵，就是一种无声的吵。就你光看他们说好好哦，都会知道他们很吵。就话蛮多的。他们有时候不打字，你就会觉得他马上没有在理你。我就逼他们要跟我打字，或是我就会开他们的麦克风。他们班就有个小朋友常常被我逼着要开麦克风，就常常被迫跟我聊天。这就是我们在 Adobe Connect 的部分稍微跟老师们做说明。那我们另外一个直播软体也跟老师们做一下说明。另外这一个直播软体要新增的就是 Zoom 的部分。老师你们有用过 Zoom 吗？有老师有用过 Zoom 哦。那 Zoom 的部分跟 Adobe Connect 也是一样，在这个地方要输入你的标题，所以我还是输入一个标题。那我这边输入了标题之后呢，还有一个开始时间，那一样有个结束时间，我也要设置。然后可以选择录影要不要录下来，然后按储存。那它就会在这里。那我现在是预设不储存，因为我现在只是一个测试，我就没有要存档。那我就点这个 Zoom， 这个 Zoom 的位置呢，就会老师们进来，跟 Adobe 一模一样，只是刚刚的 Adobe 的部分变成了参与 Zoom。如果是 Adobe Connect， 就会变成参与 Adobe Connect， 意思是一样的。那我点下去就能够进入直播了。老师有想要进来看看吗？老师如果要进来的话，因为你没有在我的课程里，所以你就必须要帮我打上面的网址。线上的老师也是一样，那请你帮我输入这一串网址，我放大一下给老师们看。这样比较清楚吗？那老师们，你输入了这一个网址之后呢，就会跟刚刚的 Adobe Connect 一样，出现一个让你下载程式的页面。对，所以一样要下载。所以老师，您不管用哪一个直播软体，但事先都需要下载。那一样使用那个 iPad 或者是手机的老师，那你跟刚刚一样要相反的顺序，你需要先下载 App， 再输入网址。电脑版的老师先输入网址再下载。要使用 iPad 的老师，你就先下载 App 再输入网址。这是我的投影片。线上的老师问我刚刚有那个填空的部分怎么样把我的答案填到空格里面？这是我的投影片 ，PowerPoint 制作的。这是我的 PowerPoint 的动画。
所以老师你在上课的时候，其实就是打开自己的 PowerPoint 上课，它就会录在里面的。它不是在直播软体特殊的功能，就一般我们就算用出版社的投影片也有那一种动画。老师你们陆续有进入了吗？我自己下没进入，是我们帮你进入了没？我点一下。在线上的老师也可以参与一下 Zoom。那这台电脑就也没有下载，所以他就要叫我下载，然后要安装它。我现在就跟所有老师一样，进行了第一次安装 Zoom 的过程。那它下载好就会开启。它如果没有开启，就会跳出一个要开启的示窗。有老师出现了。我先把我 Zoom 的声音跟麦克风关掉，这样子就不会有声音的状况。我没有办法在这边有我的影像，是因为在电脑我的影像已经在刚刚 Adobe 的那个视窗里的，所以我在电脑现在没办法看到我的影像。好，那刚刚使用手机的老师，请问老师有进来了吗？手机或 iPad 老师有成功吗？手机或 iPad 老师，你进入了那个 App 里面之后，你看一下加入会议，它要你输入一个会议代码。会议代码就是这一串网址的后面九个数字。698-698-469-984。这就是这个会议的代码。像我的手机有下载这个 App， 我就只要输入这个代码，就能够进入这一个会议室之中了。前提是老师你的 APP 下载好，就可以按加入会议。那这个 Zoom 的会议室，它的功能基本上面是比较直接的，它的功能键都蛮大的。我看一下目前有进来的大家，目前有24位老师有在现场。这个，目前24位老师有在现场，就是Zoom的线上。九老师有没有还没有进来？刚 iPad 需要密那个账号，不是账号，那个会议号码的有需要吗？我再开给老师哦。好哦，这个会议的号码在这里，698-469-984。用 iPad 的老师，你就需要这一串的会议室号码。那假设老师你不小心把这个网页关掉了，找不到那个密码怎么办？也不用担心，在我们的 Zoom 里面可以找到这间会议室的号码。在 Zoom 里面，老师你是主持人的地方，按一下管理与会者，旁边有个邀请，那他这边就也会有会议室的号码在上面，你按一下邀请的话，上面也会出现这个号码，698-469-984，按一下这边的邀请，就会跳出这个画面，那就会出现他的密码，那老师这边也可以复制他的连结，也可以贴给别人。美芳老师有进来了吗？有哈，再大家给看。老师们在视讯啊，其实我跟我同事在办公室测试的时候，都喜欢做一件事情，就是开了自己的视讯之后，他可以放虚拟背景。要怎么看？你可以放你去世界各地游玩的照片，或者放你喜欢的动漫人物在你的旁边，就能够换虚拟背景。我的手机也加入一下，跟老师们稍微做个互动。好，妈妈，你好，就用我的
名字啊，我好像现在没有麦克风功能，如果是桌机就会没有办法用哦。就用网人好，要笔电或者是手机才有办法。是好像没有看到，那什么处理啊？还是 user 吗？像我最近，我找一下我本人在哪里。秋华新的 iPhone， 我居然找不到我的本人。好，我要强迫大家看我。那我最近在玩《动物之森》，我就是可以把它放在我的背景。有老师在玩吗？没有老师在玩，这么夯。欢迎大家加入我的世界。对，就可以这样放虚拟背景，手机也可以玩，电脑也可以玩。好，我的手机先离开。好，那老师，这就是我们一个 Room 的画面。Room 的操作都蛮直接的，它就在下方。老师，你连你自己都会看到有分享画面的按钮，对吗？那只是现在你们的权限被我关掉了。在分享画面这里，老师您在这个线上或是现场，老师可以看我的按钮，点了之后有一个高级共享的选项，就可以选谁可以共享画面。但我现在就是把它设成只有主持人我可以共享，因为要是我的学生也可以共享，那我这个只是我的课会乱七八糟，所以我就会去特别注意我的这个设定是不是只有主持人可以共享画面。那最近我们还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老师们会询问，诶，那右手边你看这个 Zoom 有个聊天的选项，老师们刚刚有打字了，对吧？那就有老师问说，天哪，这个聊天是可以让学生私聊，那他会不会在旁边就给我大聊特聊，聊一些五四三在我的课程里面，然后老师你又看不到他在私聊，你可能会觉得蛮困扰的哦。所以我这边呢也跟老师们稍微说明一下，在聊天视窗的这边有个点点点，主持人有这个功能，老师你可能没有。在聊天视窗这边有一个点点点的更多功能，可以选择大家可以聊天的对象。你如果勾五，就所有的人都不能聊天，连跟主持人聊天都不行。那你可以勾只限跟主持人聊天，那就是他们跟你说话 OK。这就是在聊天视窗可以做的一个操作。我没有做了操作手册，所以等一下在会议结束前，我会跟老师说你去哪里找这个操作手册。那目前 Room 的部分，老师们的分享画面也很容易，像我点一下分享画面，他就问我要分享哪一个画面，那我就选择我要，比如说我要分享一个 PowerPoint， 我就选 PowerPoint。 比如说我要选的是刚刚像梅芒老师这边有一个 Word 借我使用一下，我就可以点选这个 Word 共享，我按一下共享。那现在老师们就会看到我共享的这个 Word， 对吗？哦，你就会看到这个画面。老师们，你们不能看投影出来的，你要看你自己电脑上的才知道学生看到什么。因为我现在投影出来的是我的画面，因为老师的画面总是比较乱，但学生看到的会比较简单，就是只会看到我的 Word。那我这边 Word 可以滚动啊，哦，这边有老师注记，各位老师要问，那我可以控制他们不要注记，我可以拒绝大家画画，这边有一个更多选项，可以不允许与会者注视。不然他的话我们投影片会觉得很困扰。好，所以这个地方老师们目前你就只能够看我共享的东西，跟老师说我们要去这边看预习的影片，在这个地方去看上课的简报，那再请老师或学生回去自己多多做练习。这就是 Zoom 的部分，操作起来也是蛮简单的，也是蛮直觉的，所以也是让老师们可以操作使用。那停止共享的部分我按一下停止，这边就停止。OK， 老师讲什么问题呢？对于 Zoom 的操作有没有什么疑问？
我有老师说很有意思 ，Thank you。我平常上课就是看学生回什么，我就跟他们聊一下。我有一次跟马祖的学生聊天，他们很可爱，他们好，其实好有趣哦。我有一次跟他讲说，我人生没有去马祖玩过，听说马祖的蓝眼泪非常的漂亮，很想去看。他们就说：“老师你来呀、啊！”我说：“是哦，几月？六月来马祖玩。”我就说：“天哪，六月去马祖，那我要住哪？”学生就说：“我家开民宿，你可以住我家。”然后就把他爸的什么手机啊、名字啊、民宿名称啊、住一晚多少钱啊，然后有租机车，全部都打字告诉我，我就把它截图下来，当做我这个就是下次去马祖玩的备案。对，我就会回应旁边的老师或学生他们一些问题。那结束会议的部分，右下角有一个结束会议。那老师们就不用担心我们的 Zoom 会跟刚刚一样被人家结束掉，因为结束会议还是只有主持人可以啦。所以只要老师你不像我刚刚一样随便给人家主持人的权限，你就不用担心自己被关掉了。好，那我这边就按一下，那我 Zoom 的部分就要结束了，各位老师。线上老师对 Zoom 有问题吗？好像没有。那我就按一下结束会议，然后就结束，大家的会议就关掉了。好的，老师们这样子有没有什么疑问呢？基本上我对于平台的操作大概到这个部分跟老师们做说明。你好，老师们要补充什么？没有。对，那我们是不是让老师们？有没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线上的老师也是，到目前这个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要询问呢？Q A 吗？还是我先介绍啊？我来介绍影片。我介绍一下影片，老师帮你说明一下。那我老师们如果暂时还没有问题，等待大家询问的过程，我跟老师们说一下。我们有操作说明影片的，让老师们回去之后可以做复习使用。这是我们库克云的首页，线上的老师也帮忙我听一下。库克云的首页，我们目前把这些说明影片都放在这儿了，就是不用再进什么课程了。我们放在防疫不停学专区，点入防疫不停学专区，老师就会看到我们的各项说明影片，包含如何登入、如何绑定账号。那还有如何的建立课程，线上直播的实体教学研习，还有刚刚的 Zoom 的操作手册，手机的 App 怎么使用，跟学生版，我们都有放在防疫不停学专区，供学生们还有老师们在使用上面的说明。欢迎老师们多加利用我们的防疫不停学专区。如果老师你觉得你还是有一些问题在这边寻觅不到您心中的答案，还有一些想要聊的真心话，也可以欢迎跟库克云做联络，欢迎加入我们的 LINE 好友，就是会有小编我本人跟大家做服务，在上班时间的时候。对老师如果需要加好友的话，也可以欢迎加我们的 LINE 好友。那我让梅芳老师最后帮我们再说一下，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在那个109区。好，那许老师只好加一下，然后你要找影片带他们。好，那我讲一下。好，那我再做最后的补充。其实今天有一个时段，本来是我要稍微演练一下数学课，我怎么用 Adobe Connect 去做直播哈。那其实那个影片呢，在二月份的那个影片其实都有，而且那更详细，可能一个小时的操作。但我想说，没关系，我就直接待会会跟你讲影片在哪边，老师可以去看。那老师们，你有一个疑问说，我一边在教学。我要怎么一边回复学生的聊天？大家有没有这个想法？有吗？因为今天你有发现到，今天都有，我们今天都有暗装在帮忙回复线上，就我看不到的老师，他们在线上上这一堂课，所以其实都有暗装在帮忙回复。那如果今天就是只有你一个老师面对20几个学生的时候，
我怎么样的教学，我一边要操作我的电脑萤幕去上课，然后透过这个 Adobe Connect 的软体去给学生看到我的桌面的画面，包括电子书，我一边可以讲的时候，我的滑鼠就移到这个地方讲这个题目，不提完之后要讲解，讲解完之后要让学生停格一下，大概停个一分钟，让学生直接在他的家里去做一个操作，或者是做一个演算的时候，我怎么让学生可以看到学生他到底有没有真的在算？那我怎么知道？所以这个都透过聊天的功能，你有时候问学生说：“好，已经算好的，请打 OK。”学生是在聊天那边就开始打 OK。那你就知道谁已经都好了，谁还没好，然后你就可以点说：“好，那我现在把麦克风，我就开放分享给某一个小朋友，我就请他说，你可以回答一下你是怎么算的吗？”你甚至还可以开一个功能，是叫做共享画面给那个小孩，那个指定那个小孩把他的画面共享出来，那他可以把他的演算的算式，如果写在纸上的话，他就可以拍一下那个纸张，然后可以他的演算过程就可以给全部班上的人都可以共享画面看得到，这样听懂吗？好，所以那你要怎么样去一边顾到你在上课，一边还要顾到学生在聊天哦，就是在回应的时候，通常我们用的方式就是，老师你在笔电 的那个功能，因为你的笔电是共享画面，如果又有聊，就是有那个 Adobe Connect 聊天的东西，有时候会干扰，所以呢，我们通常像今天是用了两个笔电，那如果没有两个笔电没关系，你其中一个可以看到学生的聊天的时候，其实就是用你的手机就好了。你手机有 Adobe Connect 这个功能，你直接连进去那个课程里面，参与课程进去之后，你等于就是你也是一个学生之一，你等于在看那个什么，有看到学生的回复，这样 OK 吗？所以你一边在上课的时候，你一边手机就可以看到学生的聊天在聊什么，或者是他有没有在给你回应，这是两边哈。好。对方的防疫不停学专区，防疫不停学的专区里面呢，有看到一个老师请看此，这个地方有一个台北市国中小辅导团各科线上教学说明课程，把它点进去之后，点进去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一个进入课程，好，进入课程把它点进去。好，就可以看到国小国语科当时候的直播的课的影片，然后也可以看到再往下拉，看到国小数学科，好，也可以看到那个重播影片，那个影片哦，就是这个2020，就是2月20号我们的线上直播，那个线上直播当时候我们是真的是怎么样的教数学课，怎么样的把数学的东西用这个软体真的上给学生看，那我那时候用的就是简报，那简报不是每个老师都有那么多时间去准备简报，我刚刚讲过一个用什么电子书，对不对？你可以直接把电子书叫出来之后，直接在你的电脑萤幕上就直接讲到哪里，你先把解题功能先怎么样藏起来，先不提，电子书不是可以不提吗？那过题完之后，你先请学生10秒钟。我们一般在课堂上上课是请他念题目，那你可能这时候要做什么？你要请他看一个10秒钟。看完题目之后，你就是问问题说：“来，请问这一个题目有看到哪些讯息、哪些数字或是什么什么？”那学生是不是就可以请大家有听懂了，请在上面回复。这时候学生是在聊天中就稍微会做一点点回复。好。这个就是我觉得聊天就是跟学生做一个互动的很重要的媒介哈，就是右边这个功能，所以说啊看得到了，或者是怎么样的，听声音听得清楚了，请按 OK 或加一之类的哈。好，好，那这是那时候的影片哈，老师们回去可以再去看一下，这就是我的简报。那我的简报，我一边在上课的时候，有人老师说，那我怎么样去解释呢？就是你在开个 Word 档，你就直接怎么样？直接 Word 档是可以直接做记号。我们滑鼠是不是可以写除号，对不对？直接就这样的画。好，所以滑鼠一般也可以。那这个为什么会这样？是因为我有帮简报做动画，可是老师没有那么多时间，说怎么办呢？
开个最简单，就是你就开个 Word 档出来，直接就上面用你一边抽个滑鼠，滑鼠在上面就可以做记号啦，你可以打字啊。好，这是简报，这是简报的功能哈。好，那这个随堂秤是什么呢？就是刚的广播，就是投票。那我要怎么知道说我上完课之后随堂测验？好，我要知道说学生在这一题会不会算，因为遇到一些迷思概念的时候，我可以做什么事？我可以再用结果让学生去把答案打出来，打出来之后我就可以知道刚的投票结果。让学生去把答案打出来，打出来之后我就可以知道看广播结果说，哎，有多少人达到的是我要的答案，有的多少人是答错的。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请错的那位小朋友，我们可以不要讲他错，可以说，哎，你可以说说看你是怎么算的吗？把广播功能开给他，就是把那个麦克风功能开给他，让他说。好，对，这个就是投票哦，就是刚刚那个我们做一个类似一个随堂的测验，用投票里面的功能去做随堂测验，然后学生就开始投票。那从这里投票里面就知道有一些孩子是不懂的，那我就专门找那不懂的，把麦克风功能开给他，然后甚至把那个荧幕共享开给他，让他去说。好，这是确认，就是线上的时候互动，确认学生到底听懂或是不懂。好，那最后我想要跟老师说，有很多的功能，其实有很多影片可以参考，大概就有这几个。那像那什么学习霸，学习霸也很多的影片，包含各个教材、各个版本的影片或者是资源，他们都已经把它统整好了，所以学习霸也可以。除了我们的库克云以外，哈，那英才网，如果各校有用英才网的，也是可以使用。请问一下老师有没有问题？你说。刚刚的问题是第一个，他那两个直播软体其实都有各自的优点跟缺点，那有一个是有数量的限制，所以我现在是一个蛮大的一个停课的状况下，那这个如果有限制，所以应该是没办法所有人都有办法去做使用，多数应该都没办法用。那第二个问题是说，那个一般的小朋友回去他家里的设备不一样，可能有平板有手机，那其实在小朋友里面，在各种设备里面建议的要哪些设备，比如说我如果是一般的电子，那可能就是要直接建议说你要加什么麦克风啊，或者是摄影机的部分的。那最佳的设备又是属于哪些设备？有没有一些建议的优先顺序？好，谢谢老师。那关于我们的使用教室的数量问题，因为我们刚遇到了第一所学校的停课，所以就有面临着说教室数量不足的状况。所以我们有提供了这些目前的运作资讯给教育局，那教育局表示是会视我们现在的状况去扩增我们可以使用的教室间数，然后比如说购买正式版的间数要提升，那从50间会提升到150间，去因应可能未来比较多的需求量。但因为如果要提供到所有的班级数都能够上线的这个教室量可能有点过于庞大，所以我们这个部分如果真的面临到了，就会要再请教育局或者是甚至是教育部可能会有一些其他的方案再来解决这个教室数量不够的部分。因为线上教室数量如果要买到全台北市的班级数，我觉得有点不太可能，所以我们还要再想说有没有什么其他因应的方案，就是回应老师的第一个问题。那第二个问题，如果学生今天需要在家里面进行课程的话，我们会第一个最建议的是可以使用他们的笔电，如果家里面有笔记型电脑，因为它就会有配备的麦克风，也会有视讯的功能，那电脑喇叭一定也是可以运作的，它这样子的功能最完善。那第二个我们才会推荐说可能用比较大萤幕的平板，
因为平板也是有麦克风的，然后也是有视讯可以做使用，那当然也听得到声音。那第三个，因为如果就是家里面都没有，然后只有桌上型的那种像办公室的桌机的话，那这个就会稍微比较麻烦一点点，因为桌机没有视讯，或许学生不需要视讯，大家可能也没有麦克风，老师要请他回答问题，可能就也比较难。所以如果学生在家里面用的是桌机，那他的互动能力就会比较少一点点。这个是我们对于各个配备给的相关建议，跟我们觉得比较好的推荐。在补充我刚刚有个问题，像这个耳朵被弹裂的部分，如果自己在演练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可以确定它是可以放进去演练，而且不会能够增强？老师您好，那关于演练的部分，教育局有发了公文，从下一个星期开始，让大家能够在这个周间进行关于线上直播的演练。那应该是资讯组或教务处有收到这一份公文，那他们有针对小学、国中、高中职都有不同的时程排定。那需要使用 Adobe Connect 做练习的学校，他需要按照上面的联络方式与我们的中心同仁做预约，我们才知道说这个时间贵校需要做练习，那我们就会安排让老师们可以在这个时间确定的运用到 Adobe Connect。连续三个礼拜的一个演练时间，我印象中，公文分三个学程下去排定。它其实有限定，比如小学的时间，它其实有限定，比如小学的时间，小学的时间演练时间是4月20到4月30，好像10天，嘿，对。然后国中是多少，然后高中是什么时候，他大概有10天的时间让老师做演练。那至于如果你们要开始演练的话，还要再打电话跟你们。所以现在的老师所以现在的库克语里面进去，老师的视频有权限去开课的。会开课可是总是得不到主持人的权限。因为木真是老师，我需要。谢谢。老师好，谢谢。那我们想要知道说 Adobe 反正它有班级数的限制，那如果我们用Zoom的话，它有班级数的限制吗？我们演练的话，你可以用这个来演练。老师你好，目前Zoom的部分，我们是没有班级数的限制，但是是有40分钟的使用时间限制。现在可以看到60，因为我们最近正在请厂商帮我们跟原厂那边做协调，然后教育局目前也在采购 Zoom 的间数，便让老师们用到没有时间的限制。所以 Zoom 来讲，老师目前是可以正常都使用的。就不需要另外再预约。就是为什么要透过库克语的平台去做线上直播的开课？最主要是透过这个平台去开直播的课，学生才有补课的记录，了解吗？等于是学生进来之后，你把他汇从一开始的开课汇入学生的权限之后，他来加入这个课程之后，学生才有补课记录，然后这样子的出来的结果才代表说，这14天如果真的居家隔离的时候，我们的学生真的有上这些课程。好，所以老师，我知道你们可能一下子就学 Adobe， 一下子就学润泽，有点措手不及，有点不知道，可是不用紧张，影片里面回去复习一下，你的很多记忆都会回来，然后大概操作一两次，大概就知道。而且我们有演练的时间，让老师可以去做。那我据我所知，润好像是没有什么限制，润时间现在也开放到60分钟。那至于间数好像也没有，
只是说我们要透过 Token 平台去做开课的话，这个动作可能就是数位学习中心要帮我们申请，我们可以多少间的教室去做开课，这样。好，所以要记得就是要一定要透过 Token 平台。然后另外老师，因为 Zoom 有时候我们在借接过程，就是系统这边有 Error 也会可能有一些没有办法成功的状况，所以我们也有跟做了一份说明跟老师讲。假设老师今天在我们的平台上面开 Zoom， 可能有一些状况的话，那因为 Zoom 现在有公开给所有的老师们都使用申请账号，所以老师您也可以在他的官方网站开好了这间教室，然后再用刚刚的我们的连结参考连结的部分接近我们的平台，像学生一样会有进平台的记录，然后点了那个连结之后就可以进到你的直播教室，同样可以达到直播的效果，又有进入部分流到记录的程度。这个过程昨天我们正在赶工制作的就是说明书，我已经做好了，我已经做好了，给老师们看一下。好，我也给线上老师们看一下，就是今天假设就是我们的 Zoom 从我们的平台开没有办法开的话，我们也可以这样子做运用，就是我先去旁边的新增学习活动有一个线上连结，那线上连结点进去了之后呢，就跟刚刚一样，我们输入一个标题，然后再把我从外面他们官方网站的那个直播连结复制贴上就可以了。那我要怎么样去找到这个连结？我有做说明，就是在管理与会者或是邀请的地方，可以复制到它的 URL 在 Zoom 的上面。那有的像是新北市还有其他县市有在使用 Google 的 Hangouts Meet， 那它也可以把这个连结复制贴上，所以我都有做了这样的一个简报，那它就储存，把它的这个连结贴上，标题打好，按储存之后就会出现线上连结了。那学生点了线上连结， Zoom 基本上就会自动开启，那假设没有开启，那就请按查看原始地址，它就会开了，就会跟刚刚老师们记录一模一样的状况，就会让你下载或者直接开启 Zoom 的程式。那如果是 Google 的话，它就一定要去按原始地址，因为 Google 的安全性比较多，它不让大家在这边预览，所以一定要去 Google 的原始地址，那么老师们就能够正常的上课。所以我们有做了这样子的一个说明，那我们也会在研习后将说明的档案上传在防疫不停学专区，让老师们可以做使用。那我们就补充这个部分。好，请问老师这样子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呢？来个影片。国小数学的部分吗？国小数学的影片，好，我来跟老师们说一下。让大家知道我的桌面很烂。大家注意我桌面照片就可以了。好的，跟老师说一下，在防疫不停学专区点入之后，可以找到，因为线上老师有在问，找到辅导团的那一场演习，也不是演习，研习的部分在这里。台北市国中小辅导团各个线上教学说明，点入之后就可以加入课程。这一门课程是没有限制的，是公开课程。所以老师你第一次进来，他这边会显示加入课程，你有加入过之后才会变进入课程，这是一门公开课，老师不用申请也不用联络我们就能够直接看到。那进入了这一个课程之后，就会回到我们的学习管理平台的页面，老师在这里就可以根据您是哪一个科目，寻找到那一个科目，他老师就辅导团老师所拍摄的影片，
那刚刚像是梅芳老师的影片，就在国小数学科2020的这一个线上直播，2020-0220这里，就可以在里面看到我们的重播档。那我们的重播档说明也在跟老师们做一下使用方法的介绍。使用方法的介绍，因为这个影片已经不是直播了，所以老师必须在下面观看影片的地方找到它的内容，有一个1小时14分钟的这一场，按一下预览就可以看到梅芳老师说明的影片。那其他的科目的使用方式也是这样，手机没办法加，手机也可以加入课程，手机也可以加入课程，手机或者是 Pad 都可以加入课程，只是手机的网页点起来比较不好点，嗯，因为它的设置主要还是给电脑版的网页，所以手机的部分我们就会推荐老师们用我们的 APP。 那 APP 的说明在防疫不停学专区有，所以可能要请老师们稍微看一下 APP 的使用。线上的张老师问说，老师测试无法控制分享画面，老师您需要在分享画面的旁边选择高级共享选项。现在老师看不到画面了，就是老师您在 Zoom 的界面上，在分享画面旁边有一个小箭头，可以选高级共享选项，就能够去调整要分享给谁或者是哪些人可以分享。我们那个是可今天研习的录影，稍待我们整理之后，回去我们也好，我们可能也请同仁讨论一下会放在哪里。我们也可以公告在防疫不停学专区给老师们知道。我们就在原本的辅导团各个线上会再增加下面一行，会加注是这个礼拜的课程，让老师们可以做使用。但可能要等到下一个星期了，因为等到我们这礼拜的课程都结束了，再统一做整理。所以没有办法在这礼拜马上看到。预设的概念嘛，只是一个那个的。请问老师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吗？这里有啊，这里进去，现在又有了，现在有了，对，现在有了，现在有，就是在这里就要设好了。好，那我大概总结一下哈，就是今天的课程，其实我跟钟老师有讨论过，说我们应该是站在一个老师要开课的立场，从无到有，到我可以开课，我要直播出去的方法，应该是这样的流程，所以我们两个会变成一搭一唱哈。所以今天的重点，大概第一个怎么样登录，第二个之后我是要开，我要怎么样设课程包，课程包之后呢？这个课程包有一些功能，这个功能是学生可以事后复习用，也可以预习用。第二个是我在里面开活动，我这个课程包开好之后，我在里面开一个直播的时候，直播可以把这些东西，把你的整个教学留下来，留在那个课程包里面，所以它有这个功能。好，那接下来呢？接下来就是我们怎么样用两个软体去做一个线上直播的一个上课的方式。所以老师最重要的是你要学会怎么开课程包之后，接下来要学会怎么用这两个软体，挑一个软体你比较熟悉的软体去做一个开课。开课之后呢，你要记得如果你是自己去申请 Room 的账号，就把那个连结放在你的课程包里面，然后学生是不是就直接点进他登录库克云，他就点进去直播在这里用 Room 的方式，他点进去就是一样，他有登录的记录，这才完成补课的记录哦。好，然后接下来就是老师回去就是好好的利用那个开放时间，可以去做一些 Adobe Connect 的一个演练。第二个，Room是不用需要，应该不需要演时间 ，Room是不需要的。Room你只要下载登录一个账号，它就可以让你去演练的。好 ，OK。好，那我们因为时间也差不多了，现在已经是11:55了，那已经接近我们最后研习的时间了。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现场再跟老师请教一下。那最后还是要麻烦大家，我们今天很谢谢陈芳慈老师，还有我们庄明浩庄老师，我们谢谢两位老师，是请大家给他们一个掌声鼓励，这样谢谢老师。
那我们今天也请客到这边哦，那也很谢谢大家不容易一起来参加，好，有任何问题大家也可以现场讨论。那待会我们这边也会再留一点点时间，因为下午还有一场，好，所以大家至少基本上十二点半之前，我大概就会请大家赶快离开啊，晚一点我们还会把这边稍微整理一下。那也很感谢我们所有线上的老师们一起来参加，好，谢谢大家。其实结束了就。这个他没办法看到。等我一下，我先跟老师说。我觉得还有一个方法。他上了，结束了，拜拜。对，欢哥。